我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个有关天堂同地狱嘅故事。有一日，有个主人带住导盲犬过马路嘅时候，被车撞死咗。佢哋上到天堂附近，天使就同主人讲：而家你两个只有一个可以进入天堂。主人就同天使讲：天使啊，我只狗其实系咩都唔知噶，可唔可以由我决定边个可以进入天堂啊？天使就好鄙视呢个主人。他说，在天主面前，众生都是平等的，你们要经过比赛才可以决定哪个进入天堂，这个比赛就是要看看你们哪个跑得快了。不过你不用担心，在天上面你已经不再是一个盲人，而且你的速度是不会跟随肉身的，在天上面只有最善良的人才会跑得最快。主人听到之后想了一阵，他就同意这个比赛。起初天使以为主人一定会搏晒命跑去天堂的门口，点知啱啱相反，这个主人行得很慢很慢，至于他只导盲犬呢，就紧紧地跟随其后。天使渐渐明白了，因为一直以来这只导盲犬已经养成习惯是跟在主人的身后面慢慢伴随着他，而这个主人就正正利用导盲犬这个这样的习惯稳操胜券，让自己可以进入天堂。天使越想越生气，他对于这只忠心耿耿的导盲犬感到非常难过。于是他大声跟导盲犬说：导盲犬啊导盲犬，你这一生已经为主人奉献了很多了，现在你的主人已经不再是一个盲人，你不需要再为他指引路向，你快点自己走去天堂附近吧。但是导盲犬好像听不到他说一样，仍然紧紧跟在他的主人身后面，而主人也继续很慢很慢地向天堂的门口行近。果然离终点还有几步的时候，主人发出一声口令，导盲犬好听话地坐低了。天使就用很鄙视的眼神看着这个主人，看看他怎样利用这只导盲犬对他的忠心而骗得天堂。这个时候主人对天使说：我终于将我的狗送到天堂门口了，我最担心的是他不想上天堂，只是想跟我在一起，现在只要我命令他往前走几步，他就可以上天堂了，那里才是他要去的地方，所以我想请你好好照顾他。说完这句说话，主人就向狗发出前进的命令。就在导盲犬到达终点的那一秒，主人好像一支箭一样飞奔向地狱，他只狗见了立刻掉转头飞奔向主人。天使很惭愧，他张开翅膀想追过去，想要抓住导盲犬，不过导盲犬是世界上最纯洁善良的生灵，速度远比天堂中所有天使都快。最后导盲犬又能够同主人在一起了，即使在地狱，导盲犬都是永远守护着它的主人。在这个故事当中，导盲犬和它的主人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他们两个都能够为对方设想，愿意为对方牺牲，在他们两个之间充满着无私的爱。可能大家会问，要自己蚀底令对方获得幸福，那不是很不着数？但是我反而认为他们根本不觉得自己蚀底，正如妈妈烧出一个好菜之后往往都只是吃好少，因为他会将最好的留给家人吃，看见家人吃得开心他就感到很满足，妈妈根本不会觉得自己蚀底。在充满爱的世界里面，人都是愿意为对方而牺牲的，就好像导盲犬和主人一样，他们都会以对方的快乐为自己的快乐，在他们两个当中充满着无私的爱。只要有爱，哪一道都是天堂。